我是激励达人郑匡宇，常常会用不同的社会时事新闻还有个人经验来激励你。今天要聊一个非常有趣的话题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昨天有一个新闻在讲说，有日本的女性觉得哦，跟男生出去的时候呢，看到男生穿的是 Uniqlo 的时候呢，就会觉得哎呀，这也太不时尚了吧，觉得有一点难过。而且这个调查结果显示呢，年纪越大的女孩子呢，越容易对于这个男性穿 Uniqlo 出去约会觉得不满啊，然后觉得哎，如果你是因为没钱所以买 Uniqlo， 那就更糟糕了。哇，这个消息一出来，非常多人就会开始讨论。那我看这个事情呢，我有几个不同的观点来看待。第一个就是呢，大家一定要知道啊，这个媒体最喜欢这种挑起族群之间对立，特别是女孩子好像会因为男生的财富来选择这个男生，这样子一个话题呢，对于媒体来说，哎呀，好像这个鲨鱼看到血一样，就会特别想要去报道，因为他觉得就会引起正反两方非常多的讨论，对吧？啊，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因为媒体的挑拨啊，所以就特别啊，对于这个女性啊，哈，或者对于男生啊，就有特别一些很负面的看法，我觉得这是没有必要的。那从另外一个观点，我们来回头看这个事情，男生穿 Uniqlo 去约会，真的有那么糟糕吗？我认为站在男生的角度哦，你应该要这样想，就是哦，你根本就不需要太在意女生怎么看，应该说会这样子看你，用这种条件来看你的女生呢，应该本来也不会喜欢上你啊，所以你完全不需要因为看到这个新闻就觉得，那我是不是跟女生去约会的时候就都不能穿 Uniqlo 呢？ No， 各位，在我认为哈，我们男生呢、啊，特别是这种比较节省的男生呢、啊，以前可以穿 Hanten， 现在 Hanten 呢可能比较身势比较弱了，后来有个 Giordano 身势也变弱，好不容易穿了一个 Uniqlo， 现在还有女生嫌什么 Uniqlo 啊，觉得不够时尚，那到底要我们这些比较勤俭持家的男生怎么办，对吧？啊，所以我觉得哈，作为一个男生，你千万不要太在意别人怎么想，你自己觉得穿起来，哎 ，Uniqlo 也有一些质感看起来很不错的，其实 Uniqlo 就是一个质感不错，只是可能设计没有那么新潮，比较休闲舒适一点的衣服。那如果这合你的 style， 那、你就去穿呢，你干嘛要受别人影响？不过在穿这个衣服的背后，我认为作为一个男生，特别是在择偶阶段的男生，你需要在乎的是你能够吸引异性的能力。很多时候你会因为自己的内在不够，就以为靠着外在，可能我穿名牌是不是就能吸引女生，其实不是的。一个穿得很居家很一般的男生，他如果有魅力的话，跟女生一讲话，女生还是会觉得哎呦，这男生很不错，然后发现了哎呦，他穿的是 Uniqlo， 就开始自己脑补，你知道吗？帮忙这男生想说，哇，这男生一定是非常懂得省钱，而且即使穿 Uniqlo， 你看他的这个形象还是这么的好，所以啊，衣服还是看什么人穿，他自己帮你想了很多好事。所以重点还是你这个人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，这件事情比较重要。